去民政局领证的那天，宫颈癌，我去整了宫颈癌，要20万，我们分手吧。你说什么？那咱们不去领证了？小雨，我还年轻，没必要陪你冒险。再说了，你那病谁知道是不是你自己不检点？你混蛋！那你把钱还给我！什么你的钱？那张卡是我的，钱也是我的，早就花完了。果然，平时总拿为了以后攒钱，却对你抠门的生日快乐！气球根本就靠不住。对啊，我是不想送你包包、口红类俗气的东西啊。你以前不是喜欢气球吗？那这也……况且我们不是还要一起存钱买房吗？既然把你工资转到卡上。好吧，他对你这么抠，你还把他当成宝？他也是为了我们的未来考虑嘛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儿，我可能是姨妈要来了，我忍一下就好了。你这好像也不是第一次了吧？要不还是去医院看看吧。去医院检查，动不动就要大几百，我不想浪费这个钱。你呀，不要这么省吃俭用，要对自己好一点。身体这些小毛病可不能坐视不理，一定得要去检查一下的。知道了。现在疾病越来越年轻化，我有个同事就确诊了早期胃癌，结果治疗花了一大笔钱呢。哎，要不你和我一样，买个健康福百万重疾吧，给自己未来做好兜底。它覆盖了235种疾病，像常见的胃癌、肝癌等大病都包含在内的。再说了，也不贵的，我们这么年轻，一个月也就60-70块。我得回家先跟阿泽商量一下。这买保险的钱都够买好几天的菜了，我们再攒钱买房，保险的事情以后再说吧。啊，好吧。打官司一定要追回这笔钱，我这卡里有10万，你拿去治病。钱就算了，上次你说的健康福百万重疾我已经投保了，而且也已经申请赔付了，你看，对吧？还好你当时听我的，没有恋爱脑。这个保险真的很靠谱的，你先检查治疗，如果说后续5年内还要持续接受治疗，它累计最高还能赔付50万，加起来最高能赔100万呢。治疗剩下的钱我准备投点小生意，至于他欠我的，我也会全部拿回来的。恭喜啊，李总！离开那个男人后，事业腾飞。要不是他当年忽悠我把钱都转他卡里，我早就拿来发展自己的事业了。小雨，我错了。那女人跟吸血鬼一样，天天找我要钱，还让我把工作也丢了。还是你对我好，我们和好吧。和好啊？那你先把钱还给我，让我看看诚意。好，我转你。谢了，省得我自己走程序了。保安，来把它给我扔出去。走，哎，放手。可以啊，够果敢。以后啊，我的钱只能拿来犒劳我自己，男人都别来跟我沾光。